Hello，大家好。这节课呢，咱们来学习一下加深简单公式组。首先呢，在左边公式栏里面找到这个加深简单公式组啊，找到一个加深工具。那么你看到这个组里面呢，有一个加深工具、简单工具和这个海绵工具啊。那首先呢，咱们先来选择加深工具啊，选中它。那这个工具呢，它一般是用来修饰，也是一般用来修饰人像的，一般是用来处理光影的啊。那我这边呢已经打开了一个图像啊，一个语言图，一个人像的啊，看图层面板是只有一个图层，对吧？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加深工具上面的属性参数。首先呢，前面一个大小、硬度呢和咱们之前讲的是一样的，你可以通过快捷键来调节，按住键盘的 Alt 键不要松，点击鼠标的右键呢也不要松，然后呢左右的拖动鼠标可以调节这个大小。上下拖动鼠标呢，可以调节这个硬度值，对吧？调这个硬度啊。现在当然咱们硬度呢还是降到0%啊。好，然后接着呢看后边有一个范围，那范围这个东西是不是和咱们前面所接触的这边有一个前面有接触过这个模式，对不对啊？这个好，咱们现在再讲一下啊范围。首先呢有一个阴影、中阶调、高光段，就是首先阴影的话呢就是它的阴影区的，然后中阶调的话呢就是它的一个中阶调，然后高光的话是高光区的，对吧？就是咱们整个所有片子啊都存在的这样一个三个调，对吧？然后这边咱们先选择一个中间调啊，然后再往后边呢有个曝光度。那么这边这个曝光度啊，它的一个影响是非常大的，所以咱们在用的时候啊，一般呢是调的比较小，一般是0到10啊，0到10以内啊，就是调的这样一个数值。比如说咱们这边可以调节成为一个为了让这个变化大一点啊，让大家能看到这个变化，咱们调到成为一个10吧，调到10啊。然后后边呢有一个保护色调，就是来保护你的原有的色调的，这个咱们肯定是勾选啊。这边咱们先选择一个阴影，选择阴影啊，让大家能看到这个变化。然后呢把图像放大一点。阴影的话是哪块区？阴影的话呢，像咱们这个脸颊就属于一个阴影区，对吧？还有呢，它这个脖子这边呢是阴影区。那它是产生一个什么样的变化呢？咱们可以呢直接进入工具啊，在你这个图案中涂抹啊，看一下。咱们涂抹一下啊，把这个脸颊侧面涂抹一下，你能看到吗？就是来把这个阴影呢加深，对不对？来加深它这个阴影啊，看一下咱们阴影区来进行加深，对不对？把整个阴影区的话呢，这个光影啊，把它这个暗部呢进行压暗，对不对？加深它的这个颜色啊。压暗，对不对？你看咱们眼睛啊，一样的可以加深啊，然后还有咱们鼻子的侧部啊，鼻梁的侧边啊，两边啊可以进行加深啊，让这个立体感呢更强一些。那这种咱们一般就是用在于来调节修饰咱们人像的光影啊，看一下鼻子这边投影加深，对吧？你看这个整个变化看到了吗？所以这是咱们来进行这个颜色的图像这边阴影，还有咱们中间调高光这个区域的加深啊，你也可以选择高光区，对吧？高光区的话呢，看一下啊，放在图像这边一样的，你看。它是不是变暗了，对不对？变深了啊，颜色也是可以对它进行加深的。所以这几个工具呢，其实相当的简单啊。加深工具、简单工具。那简单呢？那简单的话就相反了，对吧？加深的话，因为更易懂一些，让它先讲加深。那么咱们看简单啊，使用简单工具，然后咱们先恢复原图。简单工具也是相同的啊。那咱们来看到，首先选择阴影区啊。来用简单工具，这个曝光度呢降低一点啊，降到10%左右。然后呢，在它这个脸颊上面进行擦拭，看到没有？是不是把它这个感觉提亮的，对不对？是不是感觉提亮的？就像咱们用曲线呢，后面咱们会学到这个调色的啊，就把它提亮，对不对？那让它不要那么的暗啊。像咱们这个下巴这边是不是阴影呢比较暗？咱们可以擦啊，咱们上面擦，你看是不是现在提亮的，对吧？就感觉这个阴影的话呢就变浅了，所以这是咱们一个简单工具来简单。那这边在嘴唇上面颜色呢，你就擦一下啊，只会对它进行提亮。然后这边阴影区的话调中间啊，所以你要选择一个高光或者中间调，然后就是调节啊。然后就提亮，然后这个曝光度呢提高一点，让咱们能看到整个变化。你看，是不是就是把它提亮的，对吧？你看啊，变得非常非常亮，对吧？变成一个白色的，对不对？所以这是咱们一个加深工具和简单工具啊。一般在修饰咱们图像一些细节、一些光影的时候呢，咱们可以用它来进行加深。还有呢是比如说一些发丝啊，一些发丝它这个缺少层次感、缺少这个质感啊，你可以用这个加深工具啊，选择咱们的阴影啊，进行一下加深啊。这个发丝你看一下，这边发丝啊。它这个层次感呢会更深，对吧？会更漂亮一些啊。那么还有像这上面这些发丝，对吧？你可以就加深一下啊，就加深一下它的层次感。所以这是咱们用在于做人像修饰中呢用的比较多，加深工具和这个简单工具。那最后边呢还有一个海绵工具啊，海绵工具呢相同的，它也是在咱们做一些这个人像处理的时候呢会用到。那它是干什么的呢？首先来看一下上方啊，上方属性栏里面前面是同样的属性。后边有一个模式，模式里面可以选择一个去色和一个加色，对吧？首先咱们先选择一个去色啊，然后再往后边这个流量呢，先把它调大一点，比如说咱们调到80%啊，然后自然薄度把它勾选，
那接着咱们来试一下啊，在这个嘴唇上面来擦一下，看到没有？有什么变化看出来了吗？就是让你这个片子呢去色，对不对？那这个它已经很明显的从字面上面就能理解啊，去色啊，让你这个彩色呢丢失掉，对不对啊？变成这种黑白的，你看咱们再擦啊，再擦的话，你整个片子就变成黑白照了，对不对啊？然后接着这边一个选项有一个加色呢，那就相反呢，对吧？加深你这个饱和度啊，加深你这个色彩。你看咱们嘴唇啊，嘴唇的话呢，我在上面擦。会变得越来越红，越来越红，对吧？颜色呢，这个偏黄的颜色，咱们加深的话，你看整个会变黄，对吧？加深它的颜色就是，所以这个很容易理解的这几个工具啊，加深简单工具，还有咱们的海绵工具，就加深它的颜色，加深它的色相啊，进行一下加深，只要擦起，只要直接这样擦拭。但咱们实际调的过程中，肯定不会像我现在这样调这么强，对不对？咱们只是做一些微调啊。所以调节过程中呢，咱们需要去灵活的调节上面的这个流量啊，降低一点啊。我只是稍稍的把我的嘴唇啊，感觉颜色太浅了啊，我稍稍加深一点，对吧？你看这样的话还是非常不错的，对不对？所以呢，实际使用中呢，大家需要去注意上面一些参数、一些属性，对吧？看你要什么效果，你自己呢用它去做这样一调整啊。所以呢，这是这节课呢带大家学的这个加深工具、简单工具和这个海绵工具啊。希望大家课下呢自己呢去做一下练习啊，去熟悉一下。好，那行，那么这节课呢就是给大家讲的这些内容，那咱们下节再见，拜拜。